好，来吧。好，把简单机械题目讲一下，复习一下哈。好，我们照顺序来，好不好？31题先，好。这个是在，OK。画一下哈。斜面的总长10公尺，哈，那高度2公尺 ，OK。那前面这边要有一个装置定滑轮，哈。好，就整个装置长这样。来，轮轴跟抱歉，不是定滑轮，轮轴，他有强调是轮轴，哈。示意图还算清楚啦，就是它的那个那个重物，重物的线呢是接到轮轴里面的轴 ，OK。那在另一边施力呢往下拉的时候呢，是从轮往下拉 ，OK。好，换句话说，光看到轮轴你就要知道一件事情，抗力在哪里？抗力在轴嘛，对不对？重物的力的作用在轴。那施力点在轮上 ，OK。好，这边我可以稍微写一下啊。好，再来呢，题目的数据给什么？轮轴直径比，直径帮我圈一下，直径比啊，直径比。好，小心有时候它给你直径跟半径，那这边是给比例啦，所以直径比跟半径比一样。但如果是给你什么2公分、1公分的，你就不能直接用哦，记得要除以2才是半径。好，施力大小是5公斤重，来这个地方是5公斤重，好，题目给的我们列一下。可以将物体由光滑斜面底部拉等速，好，等速圈一下，那就是施力大小一样的意思，对吧？来，那我们可以拉动几公斤重的物体 ，OK。好，再来，它选项里面问了很多哈，连接物体施力的绳子拉力是几公斤重 ？B 可拉动几公斤重的物体 ？C 或重力未能几焦耳？猪施力做功几焦耳？好，所以讲那么多，我们先做东西的处理，再来做各个选项的换算。首先你要回答就是这个东西到底多重，对吧？好，那我们从最后施力5公斤重倒推回去，好，2个步骤。我们说过，简单机械你有2个装置以上的话，就一个一个处理，好，分开处理。来，你现在从施力倒推，所以我们就先处理轮轴。施力在轮，所以是5公斤乘2嘛，因为它2比1，对吧？2比1，半径就是我的力臂，那直径比等于半径比，所以这个地方是轮上的力矩。我解一下，对不对？轮力矩嘛，这是我施力所在的轮。好，来，那抗力所在的这个力矩就是抗力本人大小。那当然它不是物体自身重量啊，所以我这边写一个，我先写中文好不好？写个抗，表示作用在轴上的这个抗力大小，好，乘以轴的半径，好，这边是轴力矩，对吧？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个抗力是多大？抗力是10，单位一样，公斤重，对吧？好，再来我们处理斜面的部分。你说，你这斜面是物重吗？并不是哦，对不对？你这个是经过斜面之后所得到的力的大小作用在上面，对吧？也就是这个抗，好，我们写一个抗，对不对？写一个抗，好。那实际上物体自身重量是多少？还记不记得那个斜面的公式？或你不记得，那你要记得斜面的观念。斜面的观念是什么？物重乘上什么？乘上它的高度变化嘛，对不对？乘上高，这是什么？它的重力位能要等于你在斜面上所施力，就是抗力大小。我们这边写抗，好，我就写个抗，乘上斜面上的移动距离，对不对？乘斜面场，我写个斜场，好不好？对吧？好，做功一样嘛。对不对？外力做功等于物体获得的能量变化，也就是用位能表达 mgh。好，所以你就可以把物重，一般来讲我们是写说这个力啦，好，就是转换成斜面上的力有多重，
对吧？有多大？那我们现在是要已知这一个，我们要反推物重，好，所以看你要写哪一个，怎么整理都可以。好，总之我们把知道的东西丢一丢。高度是2公尺，抗力也就是斜面上施力大小，就我刚刚算的10公斤重，斜面长是10 ，OK， 好，所以这个物重是多少？50嘛，对不对？来，物重50，单位一样，公斤重 kgw， 这样可以吗？简单机械的处理，好，就这样一个一个处理回去，50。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题目具体要问的东西哈。连接物体绳子的拉力，也就是我们这边写的抗，对不对？好，这就是 A 选项要问的嘛。好，就是刚刚算的这个。好 ，A 选项在这里。好，他说是20，第二应该是10。好，应该是10。再来是 B 可拉动50公斤重的物体，50公斤重的物体在这里，对不对 ？B 选项在这里，正确。好，再来 C 选项。物体获得的重力位能，来重力位能，如果你是像我刚刚这样最基本定义派的列式的话，那第二个圈圈2步骤第二个你在做的这一个物重乘高或者斜面施力乘斜面长，这2个都是 C 选项要问的一样的东西，对吧？好，所以 C 选项问的就是这个。好，那我写在右边，好分开。来，那应该是多少？10乘10是100。好，那那 C 选项是可以啊，获得的重力位能是100焦耳，获得的重力位能mgh，哦，抱歉，好，如果你是选 C 的话，可能错在先，你不是10乘10是100，对，是100，但是单位不是焦耳。好，记得 mgh 公斤乘公尺秒平方，然后再乘上它的移动距离，好，所以要用公尺，所以它是单位的问题，不是数值的问题，这样懂我意思吗？你现在算出来这个是公斤重乘以公尺，公斤重乘以公尺不是我们要的，好，这样懂吗？好，所以它是一个单位的问题。那 C 选项具体来说的话，它是我们这样好，我们用 mgh 直接算，好，来。物体质量多少？50公斤重，那就什么50嘛，对不对？好，乘上什么？重力加速度9.8，它用9.8吗？哦，用10。好，好长度单位用什么？高度、长度都用什么？公尺嘛，对不对？来，我们现在是用这个物重乘高 mgh所以是乘以2公尺。好，所以正确答案应该是500乘以2，叫做1000焦耳。好，所以它是出在一个问题，它没有乘上重力加速度，好，单位的问题而已。好 ，C 选项应该是这个。好，再来施力做功，那施力做功就跟你获得的重力位能一样，对不对？好 ，C 跟是同一件事情，因为就来自于斜面的定义嘛，对不对？好，左边这个叫做重力位能，右边叫做等号的右边这边叫做斜面做功，可以吗？好，消化一下，好不好？我相信这一题对你们来讲难度应该难在那个选项的问法，对不对？比较开放式，那你前面的基本处理还是一样，基本上要么给你一开始物体的重量，然后要你回推到施力，要么就是给你施力回推到重量，对不对？那中间的过程你有几个简单机械装置，你就依序的去处理，然后接着再看一下你该有的东西都数据数值都得到之后，再看选项问什么，再去做调整，对吧？再去做换算跟处理。好，我画一下图57。57我是不是画在这里就？
好，好了吗？好了的话，我们来看57哦，对不对？来，57的部分哈，这个地方啊，这个是我们在大考曾经有一段时间很热门，一直考。哎，来，好多个例举组合在一起，那什么？很简单，你就从最下面最一开始，也就是甲乙最下面这边开始处理。好，那还要你找质量比，我问你，我们利弊一样，我是不是可以找质量的大小关系，对不对？那如果你觉得比来比去，一个假设什么，我是你的几倍，你是我几倍，甲乙丙丁这样子很麻烦的话，一样给个数字嘛，对不对？给个数字轻松又愉快哈。我们假设甲叫1好了，质量哦，橘色是质量，对不对？1乘利弊1等于你的质量乘利弊1啊，利弊一样，利的大小就一样，对吧？1比1，对不对？那接下来也是唯一的关键，第二组例举，甲乙共同组合对丙做例举，那什么意思？在这边你就要把它变成甲乙的质量相加，1加1叫做2，讲懂吗？然后再去对丙做例举，好，做这个杠杆原理。那2的话乘以利弊1要等于你是多少？2，那你就是2/3，对吧？2/3乘以3叫2嘛，啊2乘1等于2，这样两边又平衡了，这样可以吗？好，那可能我假设数字有点丑，变成分数，那无所谓，来我们继续做。接着到了第3组最大的这个例举，来往下这个地方相当于合力是多少？是不是把你刚刚的加起来？看你要1加1加2/3，还是你已经加完再加2/3都可以，你不要重复加哦。我曾经有遇过有人1加1加2加2/3，他把写过的全部加起来，啊这个2是刚刚这个1的组合嘛，好，所以你不要重复计算，好吗？好，你就把前一组的杠杆上面的力加起来就好，2加2/3，啊那对，8/3，好，8/3的力，8/3的力乘利弊1啊除以2，这样是4/3，来丁是4/3。这样可以吗？对吧？好，啊，选项是问比例吗？哦，对，好，那我们就全部比起来，好不好？还是你一个一个套进去，然后简单整数比之后看有没有符合。来，我们写一个全部比在一起的哈，1比1比2/3再比4/3，哦，也还好。来，通乘以3比3比2比4，好，结束，这样可以吗？就这样可以吗？好，就看哪一个符合我们的答案。好 ，OK， 57就这样。再来按顺序的话，62。好，还写一遍。62算是段考蛮热门的哈。好啊，好。困嘞，你们昨天几点睡啊？2点。干这么晚，什么意思？为什么不早一点睡？我不知道为什么。老板你在干嘛？我就想睡觉，但我睡不着。想睡觉睡不着，你是老人是不是？这不是老人才会有的镜头啊。年轻人不是想睡觉躺下去就睡着了吗？那我可以滑手机，就睡着。所以问题是出在手机啊。手机是刺激性光源啊，然后会刺激你的那个注意力啊，所以你会一直睡不着。你越滑你就越睡不着。下次想睡觉但睡不着，手机丢一边，把讲义拿出来看，写2题你就想睡了，很有用，好不好？妈的，在那边看手机哦，肯定会睡不着的。来，装置就长这样，两个斜面哈。那两个物体，它要问你下列叙述何者错误。好，那一样，我们先处理这个斜面哈。这边有一个关键，你说，斜面怎么给的资讯好像有一点少？对，没错，我给你斜面长度，没有给你高度。来，各位，高度你可以自行假设一下，好，自行假设一下。比方说它的高度这样子，我们叫做1好了，好不好？1公尺 ，OK。当然我们这个只是一个，因为为什么我可以假设呢？因为对左边的斜面来说，高度是这样子，对右边的斜面高度也是一样，两边的总高度是一样的，对吧？所以我们用的斜面的那个概念是什么？
斜面上的力 F 会F 乘上斜面长，对不对？要等于物体的重量乘上垂直高度嘛，对吧？所以对两边的斜面来说，斜面上的施力大小是不是要等于物体的重量乘以斜面分之高度，对吧？我这边写中文，我就不写代号，对吧？所以左边这边你可以视作为有一个 F1 往下拉，右边有一个 F2 往斜面方向往下拉。好，这边都不是它的重量哦，是在斜面上转化过的力。那他说这两个装置可以平衡，表示这两个力要一样大，这样懂吗？好，不是物体的重物，因为我们所在的斜面不一样，经过斜面帮我省力之后，斜面上的力大小两边要一样因为我斜面不同嘛，省多少力不一样，所以你不能说原本两个重物一样重，这样懂吗？好，跟这个斜面有关哈。记得哈，因为这个斜面高度1是我们自己假设的，所以等一下你 F1、F2，你只能找出两边重物的比值，这样可以吗？好，来 F1 要等于 F2 嘛，因为达平衡，对吧？所以左边的 F1 是什么？左边重物乘上左边的斜面2，高度是1。右边是什么？重物2乘上右边的斜面1，高度还是1。那你不假设这个高度1也无所谓啦，你就写个高度，反正两边都有会约掉嘛，对不对？好，所以你马上可以知道 W1 比上 W2， 我们用比例回答各位。来，2通乘以2的话 ，W1 等于2W2， 所以是2比1。好，后面数学这个大家自己整理一下。好，左边是 W1 哦，右边是 W2 哦。好，对，这样好，1跟2标一下，好不好？根据这一个，我都不管选项问什么，我们要做基本处理就这样。好 ，A 选项，两物体重量相同抱歉，2比1不同。好，帮我把比例写上去，2比1。好 ，B 两物体在斜面之下滑力相同，斜面之下滑力指的其实就是斜面方向的力斜面方向的力，所以这个不用算，你就知道要一样才能平衡所以 B 是正确的。C 绳子受两物体的拉力相同拉力不就是下滑力吗？作用在绳子上借由绳子去拉扯两边嘛，所以 B 跟 C 是在讲同一个力，只是它切入点描述，一个是以物体为主角，物体在斜面上为主角，一个是以绳子为主角。好，再来猪定滑轮可改变施力方向，这没有问题，这观念题，对吧？好，所以其实 B、C 猪不用特别算今天如果我要回答 A， 你没有用删去法，不是很确定，那你想要确定 A 对不对，那你就只能乖乖算，对吧？好但是呢，你也可以初步做一个判断，说我斜面不一样我可以平衡，那很明显嘛，两个绝对不会等重嘛。对吧？如果我等重又要平衡，那一定是两边的斜面装置要一模一样对不对？好，你也可以做这个初步的推论。好当然如果要实际回答的话，就要长这个样子。OK， 好，来 OK 的话，我们看一下63，算是应用题啦手臂是一个杠杆运用，于手腕处上带一支364，为什么是364这个北兰的数字好，这一题右边那一个什么手表的示意图不是很重要，因为它已经帮你换成常见的这个示意图了，对不对？好，来，对其实就是一个拉力在你的支点前方2公分这个数值很小，但无所谓。来，力我换个颜色，我用红色二头肌拉力，它方向也帮你标好，人还蛮 nice 的不用管是什么二头肌还是什么，反正它就是一个拉力。好，然后经过了耻骨作为你的力臂，有整整26公分长。这边它太长了，没办法按比例，好不好？就这边简单画一下好，手表，那手表是重量嘛，重量垂直向下，对吧？好，用橘色来，这是手表。
那很明显，这边用到的手表的抗力就是手表的重量，对吧？哦，好，那他说这个是364克，重。附图，好，那什么耻骨自身，什么肱骨接触点作为支点也无所谓，他都已经帮你。哎，等一下，我支点是不是画反，画成倒三角形？哦。总之，它简单版示意图都帮你画好了，所以那些文字叙述不重要。然后自身重量，什么骨头、肌肉的都不用管，只单纯考虑手表。二头肌需施与耻骨的最小拉力可能为何？好，那就是这样子，很单纯的一个杠杆原理的装置，对吧？这一个我们确认一下，红色的拉力造成的力矩方向。好，支点在这里嘛，对不对？在最左边啊，我这边在它的右边往上推，所以这个装置会这样子转。好，所以红色的会让力矩是这样转啊，橘色的是不是反方向？在支点相对位置都在支点的右边啊，我是往下啊，你是往上，所以方向一定相反，对不对？好，你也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判读，好，确认一下，对，反方向才能去做合力矩为例。好，来合力矩为例，列示一下。这一题其实它难度已经有稍微降低哈，因为它难这种题，你知道你在段考里面或会考里面遇到这种东西，它有机会难在哪里？难在它没有给你那一个左边的那个示意图，它用文字讲一大堆，你就要去消化，那支点要画在哪里？二头肌画在哪里？哦，拉力在哪里？哦，所以像这种你就要留意一下啊，你也可以借由这种提醒去练习看看，说你要怎么把情境题、应用题把它变成这种力的示意图，好，因为我相信以我们的过去累积的解题能力来说，你只要变成这个版本的东西，原则上你应该都会相对轻松，就知道怎么做，对吧？拉力的大小未知我要算，然后我们就叫 F 吧，好，力臂2公分，来 F 乘以2要等于另一边抗力手表重量364乘上它的力臂叫做26公分，来。合力矩为例，要不要注意单位？不用，一致就好，左右一致哈。哦，对了，28，拍谁？好，忘记加那个2了。好，到支点的距离到支点的距离是26加2，好不好？哦，刚刚没注意到。来，就这样，可以吗？好，那 F 就是364乘上28除以2嘛，14嘛，也还好，就试着运算算一下，反正答案给多少？5000多是不是？5096，有一点丑，但还可以接受了就也不是多困难，就是算一下直式运算而已，这样可以吗？好，所以注意一下示意图，因为这题刚好给你了，你不用做这消化，那你可能要小心的就是这个吧，力臂，好。有没有跟我一样，就是没注意到加2？好有时候真的还蛮容易，你做的太快，没有留意的话，就会犯这个小错误。我猜它应该会有一个选项的答案是用26去算的。确实。有吗？有。好。对。好，够北蓝。好，没关系。好，就小心啊，小细节而已。好 ，OK 的话，我们来看最后一题，66。差不多。好，力矩简单机械再帮我复习一下在你这次段考，我猜这边加一加也是将近10题，应该跑不掉。力矩简单机械的题型。所以电会最多。废话，人家你电一整张你这边只半张而已对啊。所以其实那种很艰涩的那种什么串并串，然后再加欧姆定律，电流变大，电流变小，电压变大，电压变小的判断或计算题一定有，但不会太多题，了不起最多2题，大家就爱别给不啊。好，来66什么东东？拖拉机？拖拉机长那样吧？随便了，反正就示意图嘛，他要将一个0.2公吨重的巨石自深谷吊起，
拖拉机的输出功率与时间关系图如图2所示，由图中可知，拖拉机在最初的第1分钟内可将巨石拉起多少公尺？啊，它有一个动滑轮，你们有看到吗？有啊。有啦哈。等一下画一下。然后上面定滑轮，改变方向，来定滑轮，歪了。感觉看这个图应该都有点年代。定滑轮，然后拖拉机 ，OK， 9桃 ，OK， 好，有一个重量向下，好。0.2公吨，那我先把它变公斤吧，200公斤，不知道用不用得到，但应该有，好，来，在最初的第1分钟，来拖拉机从头到尾呢，它会有一个蓄力的过程，也就是说它不是从头到尾一样大，这边是 P 叫做瓦特，这是功率哦，这是功率，这边是时间分钟，分钟。为什么数值给0？好 ，OK， 它是整个经过0.1分钟来到最大值，所以关掉的时候呢，也要0.1分钟回到0。所以整个你现在看到的图形就是1分钟的功率变化图。好，功率的最大值叫做2000。好。1分钟，也就是整个1分钟哦，这边整张图就是1分钟哦。好，那你可以将巨石拉起多少公尺 ？OK， 知道这是什么吗？做功大小。你这边到底给了多少能量，对不对？然后对这个重物做了多少功？来，你可不可以先告诉我1分钟你做功到底做多少？你说，你这是功率呢？对啊，所以他才给你时间啊，对不对？功率乘以时间叫什么？功啊，对不对？1分钟内的，你说你的功率有变化，对，没关系啊。你功率乘时间，什么叫功率乘时间？不就是功嘛，对吧？功率 P 等于功率除以时间，功啊，等于功。做功大小 W 除以经过的时间 T 嘛，我现在问题就在于我要知道你到底给它多少功，我才知道它能跑多高啊，对不对？跑得越高能量越大，所以来功的大小是多少？也就是1分钟做功，来1分钟做功做多少？是不是功率乘以时间？你说老师你功率不是定值呢，有没有关系？没关系啊。纵轴是功率，横轴是时间，所以面积就是纵轴乘横轴啊，就这样。所以就是整个 PT 图里面的面积，就是你把 P 单纯的乘以 T 就可以了。也就是这一块面积就是1分钟的做功大小。来，1分钟做功大小是多少？就这个梯形面积，来1/2底乘高，上底加下底啦，上底下底，上底0.8，下底是1，上底加下底乘以高是2000，然后除以1，除以2，抱歉，乘以高除以2，好一阵子没有用这个，突然有点卡卡。来，这边算出来应该是多少？1.8乘以1000，1800。这叫什么？做功大小1800焦耳变回能量对不对？虽然你这次段考可能不是这个题型，不过它因为这边多了这个动滑轮好。好，那我们现在要来算巨石呢？你说，那我现在有一个动滑轮，那怎么办？我要不要力要去做处理？答案是什么？不用。为什么？简单机械可不可以改变做功大小？不行，它不能改变功。所以换句话说，我要知道你上升那不就是你的位能变化吗？
位能变化嘛，对不对？你上升会有一个位能变化，你这个高度变化所带来的位能变化，跟我对你的做功不是要一样吗？我做功让你位能产生变化，所以我从这个地方知道你的位能增加多少？增加1800焦耳。再从你的位能是1800焦耳，回推你到底上升多少公尺嘛，对不对？好，来，拖拉机1分钟总共做功1800焦耳，我写在这里。来，你的这个拖拉机我写个机就好，好不好？拖拉机做功等于石头的位能增加。我算了，写完整好。石头的位能变化，对不对？我是不是可以从位能的变化知道高度的变化？就这样。好，按说简单机械干什么用？来，这个只是误导你的。简单机械不改变功，不省功也不创造功，对吧？有印象吗？有印象吗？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所以这一题它有一个用到简单机械，但是其实没有影响。好，来。拖拉机总共做功1800焦耳，石头位能变化是多少？来 ，mgh，m 是200，g 我刚好是用10吗？题目是有给10，好啊。mgh 好，高度变化嘛，高度变化。来 h 是多少？10分之9，10分之9 ，n 10分之9，答案是10啊？这样而已吗？0.9公尺吗？偷看一下。答案是54，也差太多了吧？为什么差60倍？60靠腰，这里啦，没事，这里单位。我们的瓦特是什么？秒，还记得吗？焦耳除以秒嘛，对不对？难怪差60倍。因为我刚刚是用算啊，我是用在算嘛，有没有？1分钟。我不是用秒数去算。好，所以我现在算出来的这个时间单位是分，所以这个要把它变成秒，所以0.8分是。对，48。这个1分钟是60，对不对？好 ，OK， 单位问题，好，难怪差60倍。不过这里其实也很容易检查到了，因为60是一个很少用到的数字嘛，就是分跟秒，大家可能就会是时间单位出问题。好，总之就是原本你算完结果乘以60啦，我就不再算一次，我就写一个乘60，好吧？好，那这个1800你要用60倍去算。可以吗？好，所以你的结果 h 的结果，那也是刚刚的60倍嘛，我们就直接补上去。好，所以是0.9乘64叫做54公尺，这样可以吗？好，修正一下。刚刚我们讲简单机械不创造功、不省功不创造功，这个如果你忘记的话，麻烦你帮我注记一下。也就是说，不管你是轮轴还是滑轮还是斜面，我们以功的角度来说都不影响。好。力会影响，位移会影响，但是功不影响啊，因为你省力就费时嘛，费力就省时嘛，所以你力省1半，位移就乘以2，1/2再乘以2等于没变，好，这样可以吗？简单机械。不省功也不创造功。OK， 所以我们现在是用功的角度，所以简单机械功与能的角度，简单机械的影响并不在内。好，不管它。那原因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因为你省力就费时嘛。我不就是费时省时就用位移来表达，还有印象吗？你的力变1半，位移变2倍，那力乘位移
原本的力乘位移，力要放大再乘以2，位移变一半再乘以1/2，乘2乘2/2，不就等于没乘，对吧？所以它是功跟原本大小是一样的，不管你省力还费力，不是我们为了让你知道说，或你写做功，好像也不行，就这样应该是最精简的了，就是功不会变少，也不会变多的意思，功不会变少，也不会变多，好，这样可以吗 ？OK， 这题小有难度，我相信前面这一个包含前面这个从功率变功，你可能会不直觉，因为你觉得它不是定值，你不知道直接算这个面积就可以。其实如果它是一个定值2000从头到尾的话，那你是不是知道功率乘时间一样意思就是算面积嘛。所以它前面这边有变化的无所谓，直接算面积都相当于你在做纵轴乘以横轴的意思。OK， 学一下好，这是66题，有没有问题？好，还有想问的吗？我们还有个4分钟。你干嘛那么坚持要潮汐？也是可以如果你真的那么坚持的话，好，如果 OK 的话，这样好了。考试加油你有任何问题，不管你后续再写，还是我们今天检讨过回去再看一下都没问题。或学校的你到时候有问题，当然可以的话就这2天，因为会比较有时间看嘛。当然你们是礼拜几？3、4、23，好，所以你就算最晚，如果你是礼拜1还是礼拜2晚上之类的话，你记得稍微早一点传给我因为如果我看到有时候可能1、2的话下课才会看到，可能会有点晚我怕来不及，所以可以的话这礼拜周末礼拜天最晚礼拜天就把它有什么问题都先整理出来好，那要潮汐那就可是我觉得潮汐没什么好讲还是我们格子填一填如果有带的地科你觉得累了算了，不需要那就算了，没关系你就听听就好你想要你不是要潮汐，你自己在那边玩手机硬要呢不然就直接下课就好了好啦，把潮汐填一填，3分钟把它搞定，在哪里？然后讲个观不念。是潮汐就没有观念是要什么观念？潮汐就没就是昨天讲过啦。说考什么教理什么的时候再那个只是知道不知道而已好，来潮汐第3章24页有看到吗？来。对，如果你觉得还好，潮汐你已经 OK， 可以先离开，没有关系来，这个是第3章的24页然后的第3大点潮汐来，括号1，海水的涨退潮主要受到月球跟太阳引力的影响我们昨天有解释过了。虽然月球质量小，理论上万有引力小，可是它距离太近那大家都知道，距离的影响其实比质量来得更大，对不对？在相同的比例下距离的影响会更剧烈好，所以月球影响较大，以农历周期为主，因为月球的公转位置变化就是看农历，所以潮汐其实是以农历为主，会比较精准的好，这是括号1要跟大家讲。来，括号2，白天的海水上涨叫做潮，然后晚上的上涨叫做汐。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我有听过有些学校老师涨潮叫潮，退潮叫汐，干北七。潮跟汐都是在讲涨潮，都是在讲水变多只是一个发生在白天，一个发生在晚上相对来说，所以名词不一样那古代人就很麻烦好来这不是很重要，知道就好。来，再来，海水上升的过程叫涨潮，最高水位称为满潮涨跟退，上升过程涨，下降过程退，涨跟退帮我圈一下，它们是动词的意思，这样你才知道它是一个过程你可以稍微注记一下，因为我不知道你对文字理解成涨嘛，上涨，退嘛，退去，它是一个过程，是一个动态的好，
啊，如果我们只讲最高点跟最低点，那就是什么？最满的时候叫满潮，最干的时候叫干潮。没有，它就是对，你要说形容词也可以。好，来再来，满潮与干潮两者之间的什么，我们称为潮差。来，水位差，填一下。好，比较关键的水位差。好，你的海水涨最高点、最低点的差距，我们就叫做潮差。好，潮差，水位其实就是水位差。好，满潮、干潮的高度差异。啊，这个东西会随着你的满潮、干潮改变，每天都不一样，对不对？就是所谓的大小潮。来，那最后介于满潮跟干潮之间的，我们称为什么？来，潮间带。这个东西生物应该已经考到烂了吧？当时你在那个生态系有没有河口生态系？是不是一直提到潮间带、潮间带、潮间带，对不对？因为河口生态系里面最重要的就是因为有潮间带的存在，好，所以它那边的物种丰富嘛，好，有淡水有咸水，好，来，什么叫做有淡水有咸水？就是这里啊，好，当然这是海滩啊，就没有淡水，好，它没有一个河流的入海口，这里，好，干潮的时候会露出来，满潮的时候会消失，好，那最著名的例子就澎湖那一个嘛，我去年还前年有去嘛。人爆干多的蛮有趣的，就是就是退潮的时候，它会露出一个石子路就是那个底下的水滩，那个底部会露出来你可以走到对面那个小岛，大概要走20-30分钟，蛮远，应该有个1公里左右吧。好，来，括号3，历经一次涨潮跟一次干潮就叫做潮汐周期，完整一次循环嘛，对不对？好，一次的潮汐周期，一个周期为多久？12小时25分。正常来说，潮汐是什么？跟地球自转会有一个相对位置的关系嘛？我一圈转一天，转一圈是1天24小时，理论上2次的涨潮应该是12小时，12小时，理论上没有错。可是月球本身会公转，所以下一天我转过来的时候，月球并不在原本的位置上，我还要在50分钟才会追到跟前一天相对位置一模一样。好，那个细节我就不去画图了，各位可以思考，因为它是一个动态，月球的位置不是在那边这样，月球在这里，好，假设在门的位置，现在我这样子是涨潮，然后转到这边，也是来到一连线。直线合力最大，所以在这边我又涨潮一次，然后转过来，是不是24小时啊？看到它的时候，它不在这里，它在这里，因为它会公转，它已经跑了，这样懂吗？这个差距就是50分钟，50分钟，一天差50分钟，可是我是2次潮汐，总共差50分钟，所以换句话说，每一次差25分钟。也就是说，如果我现在在你们的正左方这边，我在这边满潮转。刚好半圈12小时这边刚好12小时不会满潮，因为在这个时候理论上我要一直线嘛，可是月球从刚刚正左方的位置已经移动一点点，跑到比方说那个注意的海报的位置，所以我转12小时不够，我要再多转一点才会对到变成一直线，这样懂我意思吗？好，所以这个时候就是25分一圈就是50分，好，这可以算我懒得算，你就把它记下来就好，好 ，OK。好，所以这个是因为月球绕地球公转所导致的时间差。好，就这样，不用填。好，来后面，括号4上面有一个，昨天贴过了吧？合力达最大，对不对？好这个示意图我有给你我相信你所有地科讲义应该都有类似的图形跟表格资讯的整理。好，我就不再啰嗦，昨天有稍微介绍过，记得月相那个几号会有影响你的答案的判断。好，最后是括号5，你刚刚要问的，括号5比较偏补充，大家自己看就好。我认为你段考应该是不会出现的。那你段考会出现就是括号6潮汐的影响。来，各位，潮汐必考题就是什么时候钓鱼，几点出发，对不对？我问你，钓鱼是什么时候？你要知道你是钓鱼，要什么时候钓鱼？我们只有2个，涨潮跟退潮，对不对？水位上升，水位下降，请问你钓鱼要哪一个？当然是水位上升啊，水位上升鱼才会进来啊，才会有鱼嘛。你都水很浅，像搁浅一样，鱼怎么会进来，对不对？所以像那种题型概念很简单，钓鱼的时候要选涨潮的时候。
那你不能说哦，那我看海边到满潮水位最多了，我再去钓。我跟你讲，题目如果你这样回答就是错，因为你去的时候水位是越下降中，钓鱼是要上升中，所以是什么？你看到哦干潮了，已经退潮退到最底干潮，这个时候出发去钓鱼，因为水位会开始上升，这样听得懂吗？所以不是选最高水位跟最低水位做判断，而是过程。你要的是上升中还是下降中，也就是涨潮跟退潮。好，所以像钓鱼是要选上升中的时段，涨潮的时段，还有那个船，好，船在进出港口，因为它货物嘛很重，所以水位吃水比较多，哦，水面下体积多嘛，需要比较大的浮力，所以要在涨潮的时候，不然你就很容易触底，好，就会那个搁浅，对不对？好。那如果是什么考题里面，如果是要观察什么潮间带生物的话，就用选退潮，因为这个陆地面积才会越漏越多嘛，才会跑出来，这样可以吗？哦，就只是这样而已。所以我只建议你，我们在这边括号6写到的是涨潮什么时候我们要我做什么活动需要涨潮，做什么活动需要退潮，这边会有知道就可以了。再来，只要记得一件事情。不跟所谓的满潮最高水位的那个时间点，最低水位干潮的时间点无关，我们要的是那个过程，上升中还是下降中，就这样，就这样而已，好，没了，潮汐就这样，了安呢。哦，你要休息，你休息，我要回家，我不能先吃饭了，很饿呢，吃完饭再去投票，下午再去上课。好，就这样有任何问题你们再跟我说，不管是观念还是你遇到题目有什么问题，好吗？好当然如果可以的话，就是在礼拜天晚上前，好，这样我们时间会比较充足，比较不会说来不及看到之类，来不及处理。好，以上，那大家段考加油下礼拜5我们正常上课，我们就进度继续往下走，这一次撑过之后，下学期的理化就轻松多了，第一科简单。内容也变少，理化难度也下降，相对来说，对，下降很多，我自己觉得如果你这一次段考像电学难度学习难度算8分9分的话，下学期最难大概算7而已，大概这样，然后最简单大概只有4 5，好，蛮简单的，好，帮大家服务开门，回家吧，加油，有问题再跟我说，